同学们好，我是陈宝全，来自前沿计算研究中心。接下来我对前沿计算研究中心做一个简单的介绍。前沿计算研究中心有两大使命，第一呢就是发展理论计算方向，第二呢作为图灵人才培养计划的培养基地，建立国际先进的计算机人才培养机制。中心联合主任是图灵奖获得者 John Hopcroft 教授和高文院士。中心的成员由两部分组成，左边呢是我们的全职老师，我一会儿会分别做介绍。右边呢是图灵导师，由三位图灵奖获得者 John Hopcroft、Silver McKinley 和 Manuel Blanc，还有呢 CMU 的杰出教授 Lenore Blanc。中心所在地在晋源五院，这是我们三维扫描重建的这个五院的建筑图，大家也可以看到是在这样的一个院落里面。中心的研究呢是以理论计算为主体，同时呢和应用相结合。中心的研究主要分这四个方向。最右边这个新型计算是以量子计算为主。我们有一位年轻老师呢，在秋季加入。我接下来主要对左边的三个方向呢，做一个简单的介绍。主动可视计算与学习，新一代的人工智能将会具备主动学习的能力。这样的话，智能主体，比如机器人，能够自行学会与环境交互的策略，来获得新的信息。并以这些新的信息为基础，学习更好的行为策略，从而得到更高的智能。在计算经济学方向，我们有四个子方向。第一个是在区块链技术下，重塑传统经济学，重新进行区块链世界中的机制设计。第二个是研究合作竞争博弈。我们可以看到，互联网经济里的价格战就是一个例子。第三个是有关医疗政策设计，利用计算技术去处理这些政策设计问题。第四个就是利用人群去做科学研究，探索如何以科学的方式利用群智做更好的科学研究。群体智能决策是一个新兴的研究方向，它的研究场景包括计算机游戏。工业机器人和社会生活，通过多智能体强化学习的研究，我们可以优化多智能体的协作水平，以及对群体环境的演化做出预测。中心还牵头承担了国家重点研发计划科技冬奥重点专项，针对冰雪运动的特点，围绕 VR 节目的拍摄、内容的生成。8K 视频流、高效编解码、自适应传输和交互式 VR 呈现等关键技术来开展研究，提高观赛的体验。另外，在开源平台上，中心老师也是在 TensorFlow 之上建立了 Tensor Layer 平台，成为主流深度学习开放框架之一。获得2017年最佳开源软件奖。中心在未来的研究会更加注重学科交叉，在计算机和经济和医疗、健康和艺术等方面都会呢建立了交叉学科。下面呢，我对几位老师的研究做一个简单的介绍。第一位呢是陈宝全老师，他的研究方向呢主要是计算机图形学、三维视觉、可视化与人工智能等方向，主要是针对现实场景的表象和规律，实现高逼真度的模拟计算、真实感的呈现与智能的学习。应用是非常广泛，可以是在 AR、VR、娱乐与艺术及无人系统等方面。邓小铁老师的研究方向是算法博弈论、互联网经济学和在线算法。
近年来，他对区块链的研究呢，非常的关注，也在这方面做出非常好的工作。孔雨晴老师毕业于密歇根大学，他的研究兴趣呢，是在理论计算机和经济的交叉领域，包括信息收集机制的设计、信息买卖、信息评估、预测市场、机制设计、信息论、博弈论等在机器学习领域的应用。孔老师和学生的这个交流合作呢，非常的多，最近的成果也非常的多。董豪老师博士毕业于帝国理工学院，研究领域为深度学习、计算机视觉及相关应用。他致力于推广人工智能技术，是深度学习开源框架 TensorLayer 的创始人，并获得了 ACM MM 2017年度的最佳开源软件奖。陈宽老师博士毕业于约翰霍普金斯大学，于今年的7月份呢加入前沿计算研究中心。加入中心之前，在德克萨斯奥斯汀大学呢做博士后。他的研究兴趣呢主要是在计算模型与复杂性理论中的随机性、信息论中的编码问题，还有机器学习、网络、量子计算等等。在这方面呢，也做出了非常好的工作。刘立斌老师博士毕业于清华大学，先后在 UBC、CMU 做博士后，也是今年7月份加入中心。他的主要研究方向是计算机图形学、物理仿真、运动控制以及相关的优化控制、积极学习、增强学习等领域。他在这个领域也发表了非常优秀的文章。中心老师们带领学生科研呢非常活跃，也取得了丰硕的成果。这里列出来部分这2年在国际相关领域的顶级会议和期刊上发表的论文。详细的论文列表呢可以去中心的网站。中心作为图灵人才培养计划的培养基地。聘请了几位图灵奖获得者作为图灵导师。中心的国际学术交流非常活跃，先后邀请了5位图灵奖获得者作为杰出讲者，还有很多国际知名的教授来中心呢做报告。中心的老师在学术服务上也非常的活跃。中心的业余活动也非常丰富，是一个非常有爱、非常有热情、活泼的一个群体。欢迎同学们更多的了解中心，了解各位老师的工作。欢迎同学们加入中心，谢谢。